大家好，我是小潘。现在我们山东大雨是不停的下，一场接着一场。现在我们聊城又开始下大雨了，到处都是积水。怕啥来啥，咱们菜农越不想下雨，这大雨又是不停的下。大家看看，到处都积水，积水成河呀！马路上到处都是积水，根本没有地方往外排呀！现在是下午的4点钟。咱们聊城的大雨依然在不停的下，这2天下雨就像小孩的脾气一样，雨说下就下，下的还非常大。大家看看前方还出着太阳呢，这边下着大雨。估计今天下午这场雨下的时间并不会很长，因为远方还有太阳。这边下着小雨，那边太阳已经出来了。大家看看，雨过后到处都是积水。现在的天气就像小孩的脾气一样，说哭就哭，说晴就晴说笑就笑的。本来一下雨，村里的路就不好走，这回又是连续的下雨，看来村里的路是更难走了。